比较单纯简单的哈，1跟2，所以回去请把选择做一做。好，那再来第二个，我刚刚讲过，我要协力的单元，对不对？我刚刚讲自修单元，各位会处理了吗？那我也会给你这个礼拜的研读的分量，对不对？啊，请问那跟我一起研读的，来，我们从哪里开始就有跟我一起研读的？小单元先不管它，我要的是大 chapter。好，第10，好，所以呢，今天的中午，因为本来其实早上我花这个时间是用到上课时间的啦，这样懂了没有？但是我觉得应该先不打干清楚，你们才知道怎么准备，对不对？所以今天中午，如果像雅琴、像美祖，你们没事还是来一趟，因为我想要上一些进度，所以今天中午我们研读的就是投资这个单元。好，那研读后我们就会有个课后的 homework 演练，那你就把它全部集合，包括第10章，包括第1章、第2章，就在这个礼拜，注意哈，你的6日时间够多，对不对？所以你记得会计学就把它丢到6日再读就好了，会计就丢在6日才处理。你平常就把那2个弄好就好，把什么？把租税弄好，把记账式法规弄好就好了。那6日就再追加会计学，这样就好了。这样了解吗？6目标意志都是在11月那时候考上的这一张证照，这一张证照考完，12月、1月、2月是等待证照的时间。但是我绝对不会让你们停滞下来。你们以为说我这个带着你们就是到11月我们的合作，然后再来就是未来介绍 case， 因为你还有12月、1月、2月是不是3个月要等待？你也还不能做啊。那这3个月是什么？叫职前教育。你怎么可能拿到证照的那天马上下去你就会做？不可能啦！你还要3个月的实习，这3个月我们就还有另外一套研讨。所以你以为我们只合作3个月，其实我们一辈子一直合作下去的。所以这3个月我会用来做职前训练。为什么？你们对不动产事务所的经营完全没有概念。你不要以为你学的那一套，你考上的那张证照，对他们马上就可以用，你根本不知道人家用什么科目，对不对？所以我们那3个月就是实习课，我们亲自的来学我们以后的客户端。好 ，OK， 再给我1分钟。以后我们的客户端到底他们要服务的是什么？我们要去研究他们。那你真正开始在事务所开始拿到 case， 就是明年的3月。明年的3月，这样了解吗？所以3月开始你就有正式的 case， 因为你经过前面3个实习，3个月的实习。那明年的3月你开始实习之后，各位，我还希望各位再去拿一个证照，记不记得？地政士，也就是明年3月、4月、5月，你除了 case 开始接以外，那有钱了嘛？有钱你们通通给我收掉，不要再去打工了，了解吗？不要再去耗体力了，不要再去做搬货的工作了，不要再去做永远跟你主业没有关系的东西了，靠你的专业来赚钱。之外，我们3月、4月、5月，我们再启动一个机制，就去考地政士，6月就拿到6、7、8，再做地政士的实习，9月又多了一张证照，可以吃饭了。你有双证照在吃饭，我不相信双证照吃饭比你现在用体力吃饭经费来的少，绝对足足有余，而且一定超乎你的想象。这样了解吗？好啊，还有一个。有孩子会说，老师，那我真的这样子我活不下去。来，如果你真的有攻读需要的，请你11月考上之后跟我申请，我会想办法让你在我们的 OK 记账事务所里面担任一个固定职务，让你有固定。好，那么回到我们的主题哈，我们今天早上有讨论到说。各位比较属于尴尬期，就是在2013到2015这段时间，有一些状况还是会沿用旧的这个执行的内涵，有一些是会用到 IFRS 的版本哈，那就要看政府的公告，它条文是都出来了哈，但是呢，它会有一个可能会还要征求民间企业的一个反应，对不对哈？有的企业说我准备不及，你临时要跟我改，我真的是很头痛哈。所以呢，它最慢就是给各个企业2年的缓冲期，所以到了2015年就全面通都是用 IFRS 的版本了哈。到2015年，那么我们待会要研讨的这个 chapter 是指投资的这个区块。那各位先不用翻，各位先回头想一下，当时你们在学所谓的股票也好，债券也罢，
你们所学到的这个投资不外乎就是几个，第一个就是所谓的交易目的之金融资产，第二个就是被公出售之金融资产，第三个就是采成本衡量之金融资产，对不对？以及权益法之金融资产，在股票类的，我们是用这4个方式。好，那这4个方式呢，我们在今年度呢，今年度它虽然这个 IFRS 的第19号公报先暂时不启动，这19号公报就是在写金融投资、金融资产的这一个区块，它这个公报呢正式生效日是在2015年的1月1号，也就是说，你今年如果考上，你服务的这2年还没有用到 IFRS 的19号公报版本，但是呢，2015年开始你就必须要用新的状况去服务你的客户端，这样了解了哈。所以它会有2年的旧版、新版、旧版、新版这样子的一个衔接期啊。那么2013年的时候，虽然没有用到19号公报，不过还有一个 IBS 的这个部分39号公报也会先启动。所以呢，你会发现有一些科目跟过去不太一样。比如说，我们过去称为交易目的，它现在是什么？其实差不多啊。它写持有公交易，持有就是拿着的意思哈。持有公交易之金融资产，以前叫做交易目的之金融资产，现在改成叫做持有公交易之金融资产，听起来很怪异哈。那为什么你会后来会发现IFRS 的版本出来之后翻译的科目都很怪？为什么？早期我们所学的 GAAP 是不是都是由会计研究发展基金会来提供的 ？GAAP 早期是由会计研究发展基金会独立的来做审核、判断跟公告。那么衔接到 IFRS 的时候呢，这个会计研究发展基金会认为它不要再像早期一样担负重任，于是呢，这个会计研究发展基金会它只愿意帮 IFRS 做一件事情，那件事情就叫做翻译。所以呢，现在的这个会计研究发展基金会已经退到2军，退到2线去了，它不在1线所以它退到2线，它只负责帮这个 IFRS 的部分呢中翻英翻中，把它翻成中文。但是就是因为它只负责翻译，所以它就直接照字面上来翻，所以你就发现它翻出来的科目都很长，很长。他不会去想说，我们用起来会不会怪，他就不管这件事了。好，那他翻译完成之后呢，他就交给一个单位来认定跟公告，那个单位就叫做金管会。所以现在呢，要公告或是认定的责任呢，就交给金管会来处理了。所以现在是金管会在接手这件事情。好金管会来对，因为长期在做会计研究的这种专章的这种概念，所以他就认为这些专家翻译出来的结果呢，就拿来就觉得没什么大不了，没什么了不起，没什么特别的，他就拿来用了。所以各位发现你现在用的科目会变成又臭又长，然后很拗口，很难记，很拗口，很难记。好，那么在2013、2014这2年，你还是可以使用到被公出售之金融资产，这个还继续保留用着，这2年还用得到。2015年就不用了，这样了所以现在还有一个被公出售之金融资产。那么采成本衡量之金融资产也还在，了解采成本衡量之金融资产也还在。那以前还有一个采权益法之长期投资，对不对？还记不记得？好，它只是把2个字拿掉，它变成采权益法之投资，长期拿掉了，它把投资放进去了，就只是放一个投资所以长期就不再用了，就变成采权益法之投资，这样会了吗？所以原则上在股票的概念里面，其实只有把交易目的稍作修正而已，那内涵内意还是没有很大的这个转变。那么再来呢，这个交易目的的金融资产改成持有公交易之金融资产，对不对？刚刚讲过嘛，改了3个字嘛，把那个交易目的改成持有公交易嘛，对不对？好，它还有另外一个名词，也就是未来2015年会用的，也可以提早用。他认为你可以用你就用你不能用你沿用这个过程当中的这种战备科目，他也让你用。那它的到时
后真正的科目呢是这个损益的情况之下，按照公允价值的金融资产有没有构成？按照损益衡量下的这个按公允价格的这个金融资产，所以就肉的很长。所以呢，待会我们在看科目的时候，可以跟各位介绍。那这个介绍的过程当中呢，我们也会带着各位看它的账务跟过去，我会把过去各位的记忆呢拉回来想一下，然后再置入到现在我们现在在这个科目使用上面有什么不一样，我会帮各位把记忆搬回来放好。所以各位，我们待会特别注意的地方就是新科目的地方。观念原则上变动不大，但是科目上的使用，因为它已经直接用翻译本了所以翻译下面会有点拗口，所以我们要特别注意它写的科目性。各位，请翻到讲义的这个投资这个单元，请翻到讲义投资。好，投资在 Chapter 10，就是第10章投资的概念在第10章。先把那个解答本放旁边你比较好放，比较好翻把解答本把它拿走好，这个投资呢，我们今天会先帮各位探讨到股票的在这个就叫做权益证券的这个区块。那至于呢债务证券，我们会留在这个下礼拜同一个时间来做研读这礼拜会讨论到所谓的这个权益证券。权益证券最大的代表性作品呢，就是讲股票的那个区块。把这个它的金融工具分类里面有一个 IFRS 抢先报，里面有没有看到第1条里面的 IFRS 第9号公报金融工具，以及 IAS 的39号金融工具的这个认列与衡量，我们会用到就是这2个，所以这2个有可能考选择题问而已，了解吗？它不会考向度，但是它不会考内涵，它不会考你申论。他就问你说，请问现在投资的这个基本的架构来源是要参考哪几个法规、哪几个准则？你就记得这2个准则就好。那么其中呢，这个第9号公报来画一个箭头往下，在2015年1月1号正式启用，所以现在还不会动到它。金马北研究1我们还不会动到。好，所以这个地方注意一下就好了。来。再来呢，我们来看这个底下的这个金融工具有哪一些好，金融工具的部分呢，各位可以看到第一个就是货币市场，第2个就资本市场。你说老师，什么叫货币？什么叫资本？很简单，货币市场就是随时可以流通，也就是它投资的向度是随时可以买进卖出。它考虑的很单纯，也就是它转换成现金的速度是很快的，变现的速度很快，它就视为叫货币市场。那什么叫资本市场？也就是它有长期投资概念的，它要转换成现金的速度可能不及前半段这4项东西来得快，所以它就称为资本市场。这样了解了考试袂问你申论嘛，袂问你解释，那是因为我要跟你讲的呢。了解所以你就记得货币就是跟我们的现金流通性很强烈、很接近的，就叫货币市场。那资本市场就是它的概念比较属于长期性，或者是换成现金速度稍显弱了一点的好，那就称为资本市场那么你看一下货币市场，你看这些要换成现金，其实一点都不困难。定存单要换很快，本票存放进去马上提领 OK 的未兑现的汇票虽然是未兑现汇票 ，but 因为是开立人是银行，所以你也不用担心，对不对？开立的对象是银行，所以有银行呢，它一定呢会给各位提领，所以换成现金的速度也是不困难的。那么最后呢，国库券顾名思义，发行单位就是国家，所以这个要换成现金的速度，说真的也不困难。所以给各位这4项称为货币市场，是因为他们要换成现金的速度几乎没有什么限制，也没有什么危险性，了解了所以它就称为货币市场。那资本市场就是有投资概念的，人家说投资一定有赚有赔，没有办法保证一定赚钱吧，对不对？所以它的风险就比较高了。前半段那4个资本，这个货币市场的4项投资工具，风险性很低。国家要倒有点困难，银行要倒不是不可能，可是几率没有那么高，对不对？定存单放在银行、放在邮局也还蛮可靠的银行开的本票，这也是没有什么好质疑的所以像这一些你们都不用担心，它几乎风险性几乎接近于0但是
下面资本市场这个我就不能保证说它没有风险喽，哦，它的风险可能会存在哦，哈。那当然有风险才会有利润空间，没风险的东西当然利润就会低，所以呢，存放比的利息当然就低了，股票的波动就会高了。这样了解哈，所以资本市场一定有它资本市场一定要考虑的，就是你要取得高利润，那同时你也要承担高风险，这是每一个人一定要对投资有概念哈。来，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资本市场的交易工具，浏览一下就好。基本上它不会考你申论，基本上它也是只有概念在选择而已，了解吗？哈，来，我们来看一下资本。何谓资本？就是呢，有一些债的部分，债券也是一个获利的来源呐，哈。但是债券的投资，各位是比较不熟悉的哈。也就是你在这个企业组织里面，你或许不能当投资人，你只是当债权人的角色啊。那这个像这个政府的公债啊，或者是公司所启动的公司债，那么这个所有的公司债跟特别股、普通股这一些，也就是呢，我们在这个单元，其实我们99.9%就在讨论资本市场。来，抬头，投资啊，如果要讲到真正的投资，其实是要讲资本市场才是真正的投资。定存。放在银行的那只是一个我们讲避免呢过度消费，或是避免的这个资金的这个被偷被抢的几率而已。你说那个投资，我认为那只是一个保本，它不至于称得上真正的投资。真正的投资是有利润度的，但是你放在银行，其实说真的，现在定存顶多1点多、2点多，你说能赚多少？100块才赚那么1块钱，所以它其实是保本跟这个什么，跟个人的这个比如说当做是一个别人帮你设置的铺满，别人帮你设置的铺满。所以其实在这个单元里面，如果要讲真实一点，讲到投资，其实是第2大类，资本市场才是真投资。那资本市场我们就会讨论到债跟票的问题，债券跟票券的问题了。那今天会跟各位探讨的就是票的问题，股票的市场哈。来，那这样子了解之后，请各位跳到1至2，我们来看金融市场的分类哦哈。来，不需要那么啰嗦，那么无聊，一直看文字叙述，请你直接跳到下面有一个这个工具的表格，看到了吗？好，我这边来改时阵就是讲，我们不是把它当做我们在学校的一个教育课程，而是把它当做我要飞过去，你教我怎么飞，我们再当做我们挑我们要的地方就好哈。来，各位看一下你的工具的这个格式里面，很单纯的分类就是分为有没有影响力，就这样而已，很简单。有影响力跟没影响力的2大出入口，没有影响力的再分有没有上市的问题，讲而已。这样会了吗？好，再说一次哦，这个表格怎么看哈？第一个有没有影响力，第2个没有影响力，再去区分上市否，到底上市了没有？到底公开市场买得到买不到的问题。好，就这样子看过去哈。来，如果呢它是在这个公开市场是可以买得到的，那基本上我们就把它分2种了哈。第一种随时买进卖出，买进卖出，在过去各位用的是不是叫做交易目的之金融资产？还记得吧？您看再用这条，对吧？今嘛改这条哈，那4个字改一下，改5个字就好，变成什么？看这里，变成什么？持有公交易，有没有看到？很拗口，很怪，有没有？感觉上就不像我们这个华人会讲的方式，我也不知道他们为什么要这样子改。交易目的还反而比较好，对不对？好，所以没办法，来各位把那5个字圈起来，今嘛改这5字哈，4字改5字，你用手画一个就好表示我有来读册，安尼哈。好，来第2个呢，第2个是他指定的。你说老师，我怎么知道要用这个这个持有公交易还是这个被公出售？很简单，抬头看我。如果他讲短期持有，什么话都没交代，只有讲短期持有，或是讲随时买进卖出，或是意图在短期之内买进卖出。各位，他只有讲到这样子的很简单的术语，请你就使用持有公交易，这样了解吗？他要用到被公，他一定要明确指示我们要用被公一脑指示明确的限定、明确的表达、明确的要求，我们才用。这样会分了没有？就很单纯，它有明确指明要用的，你才用被公出售。
这样会不会？会了哈，没交代，讲不清楚，只知道它是短期的，请就用持有公交易。如果他有很清楚的表达，请你帮我使用被公出售之金融资产 ，OK， 然后指定啦，你就不要去啰嗦，直接听话照用，这样就很好分了嘛，哈。所以呢，上市公司就是这两个判断，这样会了吗？那非上市公司，来各位，为什么非上市公司要特别讲？因为非上市公司你是不是公开市场买不到？你讲是不是？我靠，人嘛买不到，那一定是有特殊管道嘛，对不？啊，既然是特殊管道，所以它没有市价可查，了解吗？哦，我哪上市，我股票市场的那个电脑一 key in， 或者是那个股票的那个证券公司一看就知道，通通都拉在上面，我都很清楚，对不对？所以它有公开的市价，市价的波动都很明确。但是因为你没有公开市场，你没有上市，所以呢，我们没有办法察觉你的市价这个正确与否。所以非上市的很简单，就以成本衡量，看到了没有？你看到了没有？那成本衡量的话，一波公开市价，了解不？你们说了算，你们当初买多少就是多少，哦，所以它就是成本，因为一波公开市场买不到，这样了解哈？所以成本衡量就是这样子一件事情。好，那除了这个，你该回头看一下上市公司，你会发现它用一个叫公允价值，不？好，各位，过去您用的词不叫公允价值，你们叫公平市价，还记得吗？所以只是换汤不换药，名词改变，其实是同一件事情，也就是过去各位所学的公平市价。您看到给我公平市价，基本上给我公允价值，所以翻译就是这样，哪有什么办法？所以以前我们就叫做公平市价法，不，基本上给我公允价值法。OK， 啊，你了解就好，了解就可以。为什么？像这个东西，它就是会选择题的时候会问你，现在采什么方法？公允价值，另外搞到专业公平市价，因为名词不同。这样了解了吗？好，来 OK， 好，基本上没有影响力的，大致上就是这两大批啊，一个有上市公司就用公允市价，一个上市公司买不到的，请就用成本衡量，这样简单扼要明了了，这样清楚了哈。好，那我们回到有影响力，影响力是我们认定的吗？不是，是这个有一道系统的标准。好，那这系统的标准原则上，基本上一般的判断原则就是在20%到50%作为临界点。但是有没有人拿到28%都还是小股东？有可能。所以如果这道题目没有特别指示，没有特别交代，请你就用常理判断，也就是20到50为一个段落，50到100为一个段落，这样了解吗？还有一个20以下就刚刚讲完了，对不对？常态，这叫常态。但是有的题目，很多孩子看到28%，他就脑袋就跳出说，这有影响力，他就开始去思考影响力的做法，结果他忘记后面人家有附注说明说，虽然我们取得28%的股份，但有证据显示我们不具影响力。哇，这句话没看到，糟糕了，是不是跑错地方了？这样懂吗？所以题目看完一定要看一下，它有没有附注说明说，我虽然是按照常理是属于大股东 ，but 因为我们有特殊状况，而且证据显示我是小股东的小股 ，OK， 人家有交代，所以你还是回到我们刚才讲的公允价值或成本衡量这个方法去，这样会了吗？等一下我今晚赶紧讲的是常理跟特殊要求，这样懂了哈 ？OK， 好，继续。那大股有大股中的股王，也有只是算大股，这两种。大股中的股王就是50%以上，不用讲了，50%以上都具有什么决定权了、控制权了，了解吗？公司的英雄多，难道还会有人比他更高吗？没有，因为他超过50%了。来，各位来看一下这个大股里面的哈，那大股里面呢，我们说你虽然大股，但是不是股王的话，你可以用所谓的权益法，其实它的权益法变动不大。变动不大，唯一科目改变，各位先记一下，方法不变，还是依然用过去权益法的方法，但是科目改变而已，科目的使用不太一样而已。那再来股王没话讲，股王一定是不仅权益法之外，你家的报表跟被投资者的报表要合并看，因为怕你们利益输送，怕你们利益往来，怕你们黑箱作业，对不？比如说郭台铭自己本身的企业，万一盈余过高，假设它出现在这个，比如说这个综合所得税是在20%到20%以下，跟20%以下到6%这个阶段，他万一看一下他的这个盈利事业所得过高，他可以移转到他的子公司去，
了解吗？哦，这边课6%，那边课6%，加起来才多少钱？但是他如果全部放在他的母公司，他或许要课20%。哦，所以他担心他们有利益之间的移动、移转，报表之间的往来，所以很简单，合起来就跑不掉了。这样了解了哈，合起来你什么东西都闪不出去了，因为这一张报表跟这张报表一看就知道全部的投资额度都在这里，全部的企业规划都在这里，全部的财务状况都在这边，所以不用跑。所以股王就是永远都要摊在阳光下。哦，这样了解了吗？好 ，OK， 来，好啦，下面的这个哈。债券的部分，下一次讨论。来，各位哈，我刚刚讲的地方，请你都做记号哦。我刚刚有提示的地方哈，就是呢，我们这个考试要注意的地方哈。选择题我会特别跟你讲选择。好，我老婆特别讲，就是待会呢会考这个申论题、分录计算题会用到的概念，我先提示而已。